小刚突然间就收到这个 C 哥 Design 哦 ，C 家的新品啊、哦，这一次又来和大家看一看入门机械表玩的这个花样哦。那如果你在找这几百块或是这个马币，可能不到一千块的这类型的机械表，甚至你看太多这个 Seiko 啦、Citizen Orient 这类型的传统品牌啦，想看一些比较有独创味道的这个小众品牌，可以推荐你看一看 Seiko Design 这个品牌哦。那 Seiko Design 呢，这个品牌在国际来说、哦，这几年还是得过很多奖项的哦。2023年11月推出的这一款啊，我收到的时候啊，哇，我哇了一下，让我有一种以前啊。小时候啊，看那个游戏王啊 ，Yu-Gi-Oh 那个动漫啊，那个童年回忆出现在我的脑海里面了。等一下告诉你们为什么觉得它有那种游戏王的那个元素味道哦。那这边小刚先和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开箱。入眼帘就是 Seiko 的这个招牌开箱、哦、书本的这个造型设计感满分。那这一次推出的这一款，从价位上来看哦，确实是能吸引更多对机械手表有兴趣的朋友、哦、入手第一支这个入门价位的这一种机械表。而且啊，这个镂空表盘的设计啊，更是能让新手更了解机械表的这个结构是如何运作。这支表的造型是方形的，它大概是在一个47×48mm 左右的一个直径。那它的这个表，我到表也小刚也测量，实际测量过也大概是在48mm 哦，所以上手一点都不大。厚度也大概只有在12mm 左右而已、哦。那我喜欢是这支表一点都不会重哦，上手完全不会有压力，因为它的这个表壳用的是这种。再循环复合材质啊，这种 bio ceramic 的这个材质，那就是经常最近用的比较流行是我就是 Swatch 用的这一种类似 bio ceramic 的这一种复合材质啊，那这一种经过加工提炼出来的这个塑料材质哦，它非常的厚而且很坚固哦，而且这一支Seiko它做了全黑喷砂效果雾面处理啊，一上手就很热血，很有那种 tactical 的那一种战术军用风格哦，而且它的品牌哦Seiko Design 是刻在表壳下面这一边哦，你看到那搭配一些凹凸的这种线条啦哦，整个看下去哦机械感真的很重。说到表盘，就是这一支表最大的亮点之一哦，你看到中央一直在旋转的这一个就是 Eye of Horus 赫鲁斯之眼哦，那又称为真知之眼或是埃及眼哦，那是一个来自古埃及时代啊流传至今的一个符号、哦、也是古埃及文化最令人印象深刻的符号之一啊，这个也就是我刚刚有提到跟这个游戏王啊，那以前我看过这个Yu-Gi-Oh 游戏王动漫啊，具有这个魔法神力的这个金字塔造型的这个项链啊，就是游戏这个主角所佩戴的这个项链、哦、就是具有这个古埃及之眼的这个符号啊。那不过埃不埃及不重要，最重要是有夜光的时候啊，真的是超酷啊，让你们看一看。整个表盘和它的机芯、哦、其实是结合在一起的，它这个结构呢是 Seiko 重新去设计、哦、呈现出一个镂空的这个效果，那这点增加了很多的这个机械感、啊、而且后面的这个背透的这个玻璃、啊、它整个方形、哦、让你看到完、哦、就是它不是做圆圆一个透背的一个小玻璃嘛，它是直接把这个方形的这个表壳直接做了一个整个方形的这个玻璃、哦、那视觉效果看着真的是很爽啊。机芯的规格呢，也是动力储存超过40个小时啊，3赫兹一个21600平振率的这个机芯哦。听说他们家最近还推出了陀飞轮这个系列，朋友们如果想看更多 Seiko 的表款了、哦，记得留守小刚的影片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可以来，可以。你没有拍我，你有拍我样子哎、欸？没有。没有，你可以，现在可以开始啊。好，没有，重新，快点讲。好，这样，开始啊。好，等一下。